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正，欢迎收看今仔日7月初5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就你来关心几项要紧的新闻的大代志。咱看到讲高雄昨搁增加2组天狗热的案例，是带伫左营菜公里一对翁仔某，市政府宣布自由市场休市3日。嘉义发生铁路警察伫火车顶互堵死，总是这个犯案的姓陈某人，今日法院已经将伊收押。台东囡仔的册房创办人陈俊龙55岁，就来过往，蔡总统嘛伫 Facebook 来悼念伊。高雄市昨又搁增加2件天狗热新的案例，这是带伫咧左营菜公里一对翁仔某，因拄好甲里内大生地着天狗热的里面共款，拢有去到左营自由市场咧行搭。市府今日就宣布讲，即大家休市3日，加强提防。今仔日嘛有高雄市民捐200万，讲要互市府办一寡防治的工课。毋过市府是讲，即马卫生方面的开销都要拍会过咧。防疫人员向单位转药防治，现场伫高雄的自由红市啊，资本真闹热的市场，对初5开始休市3天。市府怀疑这是天狗热感染源，因为新增加的2例本土病例，是一对翁仔某和里内头一位感染本土性天狗热的民众有一个共同点，就是拢会来自由红市啊买物件。几乎每天会去做这样的一个采买的动作，所以我们透过一个疫情的一个发展的了解，我们认为说这个自由防疫市场有需要进行后续的扩大疫调的采血，跟我们的相关的资生源的一个检查清楚，跟我们的这个喷药的一个动作是需要的。市府表示，蔡公里的感染个案和进前金西湖分组疫情拢是第4型的病毒，不排除是分组感染的第2波感染，又搁对外扩散。面对不断传出的天狗热病例，有民众为着要替高雄市政府捐200万。反正就是我们现在手上有多少钱，中央补助多少钱，我们尽量来在这个有限的预算里面做最大的发挥。那如果不足，我们到时候再来想办法。市长韩国瑜感谢民众的热心，嘛讲有偌济钱做偌济代志。不过卫生局表示，目前已经领到中央提拨的头一笔2000多万的经费，搁再加上市府第2有备金，目前经费有够，嘛无对外募款的计划。热心民众的关注，市政府会依法受理，并且就网络公告专款专用。记者综合报道。铁路警察伫火车顶互夜倒堵死。犯案的这个姓陈某人，昨向检察官承认讲，伊迄2支刀啊是买好早咧，要上北开记者会，讲伊的不满。那敢若为着补票，就举刀共抢。检察官到当还搁伫咧理袂清，总是伊对社会遮尔不满，真有可能搁再犯案。现此时法院也已经同意将伊收押了。3号暗时，伫台铁自强号顶悬堵死警察，电视相关隔工互移送的时，一直大声话讲伊是有计划的。警方嘛查出，原来伊坐火车进前先买2支刀，是打算去台北开记者会之前。他并没有说要去那里抗议的哈，他只是说要北上哈开记者会哈，到底是要去那里开记者会做什么事情，目前还不是很清楚。中瓜的大概就是可能就是对于社会上的一些不满。要用什么单位定前，为何变成台警察？警方讲，真侪所在阁需要查明，嫌犯表现出对社会的不满情绪，是毋是有忧郁症，也是其他的精神问题，嘛爱调查，并且送病院鉴定。为了避免嫌犯阁犯罪，法院已经将伊收押。另外，内政部4号下晡讲要检讨警察的执勤安全，当天暗时嘛马上开记者会，宣布要买电击枪做铁路警察的装备。法令上，我们的警戒使用条例已经有规定可以使用电击枪。法令没有任何问题的时候，那总统跟院长的指示就是，我们立即采购这项装备，要钱给钱，要人给人。内政部强调，铁路警察对即摆开始，无论公司也是站务的勤务量较大的时，拢必须2个人执勤，并且穿防弹衣。未来所有的关键配备，嘛会同步检讨。记者王家川、柯建准、林伟霆综合报道。昨晚伫云林嘛来发生警察执勤的时阵去吊伤的消息。云林县警察局马公派出所警员伫咧掠食酒开车，佮炸毒品的犯人的时阵，竟然警察车甲人相闪，无拄好去弄着路边的电火条，造成甲2个警察受伤，其中副所长颔棍受伤较无大碍。毋过赛车的姓陈的警察
肝甲肠啊动脉破裂出血，送医急救了后转加护病房，加在现主时是无性命危险。另外，有看到媒体伫咧报讲，昨下晡有一个坐台马之星记者船的民众，伫马祖的外海去翕相，翕到哪像中国军队的这个藏水艇。国防部是说明讲，现此时台湾海峡的四周围，无论海面还是空中，拢有严密伫咧监视伫咧。画面上这张相片是民众伫初时下晡伫马祖坐台马之星要登来台湾的时阵，发现伫马祖外海有哪疑似解放军039原级舰舰扑航所翕到的。不过对相片无法度正确判断所翕的地点和时间，嘛有网友认为这是假消息。但是因为台马之星的新华航业总经理刘三公表示，伫咧甲板巡逻的军官讲有看到舰舰。有旅客在远距看到。一条潜舰浮在弹浮在上面，民众船员都有人看到。国防部运用联合勤监侦的作为，对于台湾周边的海空域动态，可以全程的掌握状况，立即反应处置。因为最近才传出中国伫咧台湾问题方面上摆的情形，有可能会依照反分地国家发行动。江南伫这个敏感的时阵出现，军事专家分析，解放军江南无啥可能挑工扑航，展现军事肌肉。因为射道形状对江南来讲是非常的不利，推测有可能是因为航行安全才会抵舰扑航。舰长呢，碰到相关的水域不熟悉的时候呢，他赶快上浮用水面航行方式通过维权水域之后再下潜。那还有一个方式，还有一个可能就是说，附近的作业渔船可能太多有可能就赶快浮上来让大家都看得到让大家避开这条潜舰。但国民讲，中国有能力家己制造舰舰，伫咧舰舰的硬体设备方面，咱军恐惊是到后退化。不过伫咧人员培训等等软实力方面，是超过解放军。咱的舰舰国造计划正在进行当中，有可能会当搁再强化国军的战力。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看，中华的土鸡仔场近来一直咧逼鸡仔济禽流感。这10天内，大城乡已经有3大饲鸡仔场有鸡仔确定是治着 H5N2 这型变化出来重症的禽流感，为着这已经抬起将近6万只的土鸡仔咯。中华县逼出第9组禽流感的案件，不过你甲比较去年一年烫天拢总才8组尔，县政府即马当伫咧拍拼调查。到底感染的原因是啥？中华县动物防疫所人员穿着防护衣、戴上护目镜，也有吹烟，成立饲鸡仔场已经死亡的土鸡仔，这是大城乡一个土鸡仔场，因为无正常死亡的土鸡仔验出感染 H5N2 亚型高病原性禽流感病毒。大防所4号加全场15000多只土鸡仔全部扑杀，不过这已经是中华县近10天以来第3位的饲鸡仔场感染禽流感。在最近这个10天内我们总共接获了大城乡总共有3场的高病原禽流感的这个案例的通报。那我们也扑杀了将近6万只的这个土鸡。中华县大防所表示，除了7月1号通报的这个饲鸡仔场，在6月24号甲26号，嘛分别各有1处的饲鸡仔场通报感染。而且这3场拢集中在咧大城乡。中华县今年累积到即马已经有9件禽流感的案件，发生率比去年全年8件还较悬。目前已经开始调查感染的原因。3场里面有同一个兽医师，那其中有2场是父子那我们想说，在这个生物安全管理上是不是有需要再加强的地方？那另外中央也会请这个流行病学的专业老师到现场来做流行病学的调查。为了防止禽流感的疫情继续扩大，大防所除了出动消毒车，继续在各禽场密集区加强周边环境消毒以外，也针对目前已经发生禽流感疫情的4个乡镇发放消毒的药剂，希望会使有效控制禽流感的疫情。记者张华综合报道。来看中央罢工第16日，今日透早一行有将近50名的空服人员，要按南港南崁罢工的所在固行的，行去到总统府，沿路佫用报纸凹针要来防止中央公司是欢行直长。交通部长林佳龙是讲，航空公司当着罢工，未来若处了无够10桩只，审理主管机关有可能原来将因伫咧飞的车纸甲线路一一提出来检讨。苦行，空服员苦行，长荣航唤醒，长荣航唤醒。中央空服
学员提报纸做的即马道具，面顶写讲中研航欢迎，空服员可行，加讲中研航空真快吧。超50个空服员甲家属组成的队伍，透早5点40分，拄桃园南崁罢工的步棚出发，要用行去总统府。我们可以让每个人都有平等的自由，大家都有自由发声、抗争，去调整自己的劳动条件的权利。所以，我们从今天的南崁长荣航空前的罢工棚，靠双脚步行到总统府前，然后希望向您表达我们的决心。经过2届正式的协商了后，工会表示，到目前为止，中研航空还未提出后一届正式协商的时间。正正有一人一张批，写配合小英总统的行动，这届选择用行的方式，行去总统府来请愿，预计要用10点钟的时间，伫下晡3点外到总统府。要争我们这个尊严，要反威权，所以我觉得不管再怎么辛苦，我们今天就是要把它走完，一定会完成苦行这个活动。我们觉得从用步行的方式走到现场，其实是一个更具体的表现，所以我们才会有安排这样的行动。交通部长林佳龙是俄罗交通部这半个月以来所闻应变做甲真好，嘛呼吁中研劳资双方赶紧签团体协约，会全力配合劳动部来加速劳资协商。拖得越久，对公司劳资双方都是很大的伤害，那也会影响到就是我们政府未来对于包括一些航线或航权的检讨，这不只是公司内部的劳资问题，这已经严重影响到我们一般旅客跟公众的利益。林佳龙搁一再强调讲，因为航空业的特殊性，未来罢工的预告期的收快会更较确定。工会是表示，会伫凯道交定情书予总统府，希望讲总统会当听到空服员的声音。毋过嘛，真体谅总统真无闲，未要求爱随做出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又搁有迄落伫咧病院对先生人起骹动手的代志发生。三军总医院家人分院今日透早，一个姓陈的男性去泌尿科互医生看煞。翻头煞转去遐查做的旧房，入去看诊的房间，甲医生拍甲脚趾片、甲手骨拢受伤。现时这个陈某人已经互警方带转去侦办。那当时的状况是一名30几岁的男性持着木棍闯到我们诊间，直接攻击我们的医师。那医师当时的手臂呢跟背部都有受到攻击。那第一时间我们就请保全隔开该名男性。那经过 X 光的检查后，还好医生只收到挫伤的情形。那随后我们请警方人员来处理。这个某人拍算是咧问先生的时，双方有去吵嘴的款，竟然翻头转去举马达，甲医生拍甲骹开手指。现时已经互警方带转去审问。病院嘛强调讲，患者若有感觉较委屈的所在，则经过病院内面的社工师落去申诉。总是医疗暴力算是公诉罪，尽量唔通起骹动手较有影。台东囡仔册房的创办人陈俊朗，昨中昼不幸来过往，今年才55岁尔。陈先生伫20冬前早500万，转去台东建设这间册房。到当已经照顾上千个弱势失学的囡仔，蔡英文总统今日嘛伫 Facebook 笑脸面，表示讲会继续完成陈爸的心愿，会将教育佮社会安全这领网车互较密咧。伊就是2000外囡仔喙内底滴话的陈爸陈俊朗，20多年进前伫台东创办囡仔的册屋，用家己存落来财产500多万来照顾台东弱势的学生。然后没晚餐吃。所以我们就给他们有晚餐吃，然后他们没有钱缴学费，那我就想办法给他们缴学费。陈俊朗伊的付出都尾去企业界来发现，嘛加入去赞助的部分，到3工成立学囡仔家比厅，互豆豆大汉的囡仔会当学一份技术。毋过测试中昼，陈俊朗因为心脏无爽快，送病医疗无救倒转来，伊雄雄离开，互册屋内底的囡仔人拢真艰苦。册屋早起嘛有真侪朋友来引导甲因关心。外界嘛真关心囡仔册屋的未来。我们也都有跟老师们说，老师们也都有在关心孩子们的情绪。目前我们大家都有讨论啦，有共识，就是说我们会继续的正常营运。总统蔡英文嘛伫人面册铺文悼念陈爸，蔡英文嘛表示会继续陈爸的志愿，伫教育甲社会安全网的政策面顶继续来拍拼。囡仔册屋目前宣布暂停所有的校热活动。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下台北市长郭文祺今日去到中国访问第3日，早起伊去昆山甲一寡台商会面。人问到讲下晡伊敢有要甲国台办的主任刘捷一相拄？郭文祺是表示讲，若有接到国台办的通知者，伊会照规矩来事情向内政部来申请伊这座行程的改变。这里是昆山的汇聚寺，也是台商耗资6亿人民币新建的妈祖庙。台北市长柯文哲今天来到昆山的第一站，就选择到这里参访。郭文祺行出上海到昆山汇聚寺参拜妈祖，各上海粉丝提册要求签名斗阵翕相。结束庙谢行程，郭文祺中昼搁要甲台商见面。外界联想是替2020争取台商选票。郭文祺讲，卖什么代志拢是着选举投票。这抓都要见台商，各界暗算初5下晡，郭文祺会甲国台办主任老吉一见面。郭文祺强调，收到通知，会按照规定事前报价申请。我们还是会按照规则走的，如果没有接到通知，我们还是会照程序报备，这没问题。两个人见面，大家拢关心。针对国台办主任老吉一进前表示，已经甲前国民党主席洪秀柱、行动主席叶国明达成反对台独，推进统一建定共识。媒体问讲，敢会烦恼甲老吉一见面，会讲到统一甲1国2制敏感的话题。他们还是非常严谨的，就是说，应该这样讲呢，就是说，他们也是看什么样的人讲什么样的话，我们还是立场相当清楚嘛，所以他也不会冒失的。郭文祺强调会坚持家己立场，对双城论坛，伊讲双城是两岸为官方沟通的管道。陆委会讲并无授权地方沟通。郭文祺表示，双城甲是城市交流平台，并无牵涉民间签约。记者综合报道。蔡英文总统今日早起去视察捷运三明线，要拖队桃园8地迄节。新北市长侯友宜甲桃园市长郑文灿嘛拢有到位。三明线现时的进度已经起到3成好势了。长礼饼公园2023年要完工，现场上新的情形，咱来连线公司的记者韩莹，甲大家说明。韩莹。好，总统蔡英文呢跟交通部长林佳龙、新北市长侯友宜还有桃园市长郑文灿一同来到了这个捷运3驿线的延伸八德段。那么这个可行性研究呢，其实交通部今年的5月17号就已经通过了，要力拼今年底来让行政院通过，而且呢要打造这个北北桃的1个小时生活圈轨道。我们先来听一下总统蔡英文的最新说法。那很多人也质疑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的有些项目，那有些轨道建设。不过我们必须要认知的就是说，捷运它不只是一条轨道，更是一个低碳的绿色运输，也是区域发展一个重要的环节。好，另外对于前华为董事长郭台铭今天有发声明说，政府是把钱花在绑桩。那蔡英文也做出回击认为说这个前瞻建设是让交通非常便，这是人民需求的，也希望这个郭董要去看一下前瞻的内容，里面有关于少子化或是让家庭减少补助都有。那么另外呢，对于说像是台北市长柯文哲最近在上海双城论坛的发言说，这个双城是唯一的沟通管道。蔡英文也重申，这个两岸是中央职权必须受到中央授权。那么中央唯一授权就是海基会，也希望说这个柯文哲市长进行城市交流，中央还是由中央来做决策。那么现在行使两岸协商机制还是海基会，再一次重申了他的政府的立场跟态度。那么以上就是我们掌握的最新状况，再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来看在野党这边面，国民党总统初选的民调会按7月7、8调查到7月14、15早起随要公布结果。外界咧风声讲民调敢会做手。国民党主席吴敦义早起亲身开记者会，强调讲伊家己自踏入政治，都唔捌做违法的工作。这回身为党主席，家己都也无要选啊，当然嘛无理由去为孤人，伫咧未来的历史留落歹名声。我不可能为任何一个候选人做不公不义的事情。国民党主席吴敦义一开始就强调，家己担任党主席一定要公平公正，来回应经理法院长王金平质疑党内总统初选民调公平问题。吴敦义亲身举行记者会解释，嘛批评外界想要挑化这摆初选民调。5位参选人都同意接受的民调作业，外界实在没有任何理由提出质疑，编造不实的谣言，以讹传讹，意图借此分化我们党内的团结。
国民党总统初选民调将在7月7日到10时进行，15日时公布结果。媒体问讲，是毋是烦恼离赢冠票特定的参选人？吴敦义强调，迄是无法度的代志，可能有一寡人受空受芳，想要让对手阵赢，拣出上歹一个，迄是正常的。嘛强调，若是初选结果出来，有人不接受，就法律处理。有疑义，如果违反法律，就接受法律制裁；如果做的不公不义，那就会留下历史的恶名。大家全力以赴，然后争取民众在民调的时候对我们的肯定、认同，一致对外。然后7月15号以后，我们能够打赢年底的选战。为了将初选民调办好，国民党邀请中评委等人组15人选监小组，由政府主席林进济担任调集人。民调期间，逐工2人一组，到高金民调公司现场监察。吴敦义强调，继续邀请王金平担任民调总导导。暗过进前，王金平回应党中央伫专业焦点，互人失望。记者综合报道。来讲国民党伫地方执政嘛，真醒目、真受人注目的台中市长罗秀燕。2019年亚洲新兴障碍乒乓的锦标赛现处是当伫台中市咧举办，因为这是台湾有史以来头一摆主办上关级的新兴障碍运动比赛，所以罗市长早起原来有去到会场致意。讲伊暂时无要出席行政院的宴会。台中市的新闻局长吴鸿升是讲，中央若还未表示好意，罗市长会先甲时间留落来拼市政。选手开始暖身练习，虽然坐伫轮椅上，动作甲方式也是另外9位，因拢是准备参加亚洲新兴障碍足球锦标赛的选手。这样伫台湾头一次举办的新兴障碍亚洲上关顶级的赛事，选手最近密集训练，希望会使比较更较悬的赛事。都在练的，都在练，每天几乎都要训练的啦。哎呀，因为毕竟是国际赛，而且是50倍的国际赛，是奥运之下的第二高的积分赛。这项赛事将会伫7月23到7月27，伫台中来举办，预算有来自19国，拢总277个选手来参赛。地主台湾就派出27个选手，期待未来使参加拍奥。而台中市长罗秀燕嘛来到现场，为选手来加油打气，还佫坐上轮椅来体验比赛。伊讲到最近无要参加宴会，罗秀燕快闪无要回应。新闻局长表示，或者佫感受袂到中央的诚意。我们都知道。开会是要开出决议和结论的，而且是要对与会者各方面都有帮助的。如果我们出席行政院会得不到任何善意的回应，对台中市民有利的情况之下，那我们出席这个行政院会的意义何在呢？吴鸿升表示，包括台湾灯会补助，台中只有3000万的基本补助，更加影响到灯会准备基电。因为公托政策以及中会检会引起的人员争议，拢感觉中央甲地方是无共步调，因此就也袂感觉到中央释出诚意进前，留伫台中拼市政，还佫比较较实际。记者台中综合报道。台湾今仔日当接民主，中央地方政府安尼写，是足侪人牺牲拼出来。今年是自由时代杂志发行人陈南阳，甲台独运动的志士接力化自焚30周年。陈南阳基金会甲摄影艺术家潘小杰合作举办展览，用24张黑白的相片要带咱倒转去，拄则解读解验迄当阵台湾的民主运动。咱看到讲，这个相片是咧记录30几年来台湾社会拍拼争取民主化的过程。陈南阳基金会是望讲，少年辈会当经过展览，进一步了解当时一层过一层的社会运动。摄影艺术家潘小杰伫咧1989年3月尾接到消息讲，警方围点自由时代杂志社的门卡口，才紧拼过去，甲下决心，家己关伫咧杂志社内底。陈南阳翕落几张宝贵的相片。中选会办理去年年尾9合1的选举。无去考虑着讲，主年的年初，公投法都已经甲提案联署甲通过的条件修改甲大降低了。毋只会抵甲讲投票日世界乱糟糟，等一张票爱排几步，搁来引起选举的争端。监察院今日早起举办记者会来纠正中选会。
去年9合1大选，各投开票所来真侪投票的人，因为县市长、议员、含里长的选举，再加上10个议员公投扣票的所在无够，所造成投票的时间增加，民众不抵怨叹，搁发生哪投票哪开票的争议。监察院早起调开记者会，提案纠正中选会。下午4点之前呢，全国呢有38.97% 的投票所呢没有投完票。4成没有投完票，那你表示说4成的选民呢，投票所呢继续在排队投票。监察院认为，中选会不得管去年1月公投法修正实施了后，法规上有规定，公投案公告成立了后，法定期间内有全国性选举的时阵，就应该涵盖选举同一天举行。而且去年8月27进前，中选会就已经公告投开票所的地点，但是伫地下市的部分有3212个投票所的选举人数，已经超过只间内当设1500个人的标准。中选会虽然对外表示有办理192场次的模拟投票演练，但是中选会实际上参与演练的只干那2场，并且凊彩就答复立委，每一位选民只干那需要2分50秒就当完成领投票。虽然有细选真中心，但是功能干那伫咧汇集开票资讯，并无选务工作出问题的时阵处理的功能。全国有将近4成投票所无伫原定截止时间内完成投票作业。约谈过程中间，当然针对这些细节做了非常多的这个讨论呢。但是对于这么拥塞、这么多人没办法及时投完，好像答不出来。选务的缺失，中选会会深切检讨，也会就选务提出改进的方案。中选会强调讲，未来除了会继续找找适合的空间来做投票所，并且增加投票所的数量，卖调降每一个投票所的人数，以及适度规划路线，做好分流措施，做好下一届的选举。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关心美国南加州，伫当地时间7月初4，早起10点33分，也就是台湾时间今日透早1点33分，发生大地震。地震的中心点伫咧莫加沙漠，离洛杉矶东北边大概240公里，这也是20年来迄个所在上界大一遍的地震。History. The last time we had an earthquake in Southern California above magnitude 6 was 1999. The previous decade had had about 8 magnitude 6s. So this has been an extremely quiet, abnormal time. This type of earthquake is much more normal. 地震发生地势甲有厝着火，加州的民众将影片传去 Facebook。统计起来，火烧厝啦，需要医疗援助的紧急事件至少有24件。按加州的洛杉矶到上南边的墨西哥南边，拢有感觉到地震。虽然估计是来未阁发生海涨，不过地震的专家警告，未来几日附近可能还阁有地震，甚至讲规模会阁较大咧。7月初4是美国的国庆日，今年是大不相同。美国的总统 Trump 举办阅兵典礼。战车甲飞行机拢出动，活动是伫咧台湾时间今日透早6点半来开始。川普本人嘛拍破英国的传统，伫咧纪念林肯总统的纪念堂遐发表政治性的演讲。当然，嘛有反对派人士来现场抗议。伫军乐社当中，美国总统川普甲第一夫人梅兰妮亚行去伫舞台面顶，甲民众来握手。川普伫林肯纪念堂当地时间初4尾仔6点半发表国庆演说，伊学了军人保卫国家的重大贡献，嘛记真侪美国真请仰的代志。伊讲美国会搁一届起立月球，而且伫火车面顶来插美国的国旗。Alexander Graham Bell to create the telephone, the Wright brothers to look to the sky and see the next great frontier. For Americans, nothing is impossible. 就算讲现场伫落雨，啊，毋过想要来看阅兵仪式的民众嘛是钱甲靠足足。舞台边仔有展览 M1、M2 的战车，川普伫演说的时阵，阁有真侪只军机 F-22、F-35战斗机，啊，阁有空军1号飞过天顶，民众拢欢喜甲大声喝休。啊，毋过伫川普要演说前的2点钟，有2个反对川普的示威者伫白宫外口烧国旗来抗议，嘛随即互警察抓起来。
而且伫川普发表演说的时阵，有民众伫林肯纪念堂外口用川普红衣仔的鸡龟仔来抗议。We're here to say that he's a big baby, that it's all about himself, that he is erratic, he's prone to tantrums, and that he doesn't understand the consequences of his behavior. And so we think it's great that we're showing some opposition to the Trump taking our holiday from us, the people. 其实川普去年就想要伫国庆来阅兵，啊，毋过因为费用伤悬，预计爱9200万美金，差不多是新台票28亿6000万，所以互伊改变心意，想要到伊心心念念，今年总算会当顺伊的意，啊，毋过到底开偌济钱，白宫甲五角大厦拢无愿意公布，因为敢若 F-35战机每1点钟的飞行成本就超44000美金，差不多是新台票136万，佮加上其他的战斗机，即届可能人民的税金是开真济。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讲美国甲中国的贸易战当咧写咧，日本甲韩国即当阵也咧起风波。有人指出讲，日本为着要报复南韩，再三再四咧讨迄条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南韩劳工的赔偿金。日本7月初是正式来制裁，发动头一波半导体出口的管制。啊，毋过日本政府说明讲，这毋是要报复啦。管制是为着国家安全的。管制更加严重影响南韩科技产业。那么日本如果未来的一个对韩国的一个供应，那么有造成影响的话，那么其实会对南韩的一个半导体业者，其实也会带来一定的一个冲击。根据学者分析，日本管制出口南韩这3种原料，伫全球市占率差不多超日本厂商2段。孵化具西亚安甲工作者有9成是阮日本来的，啊若顺道真悬的孵化氢占全球总产量的7成，若是南韩找无代替方案，半导体甲面板产业会受到影响。南韩三星、SK 海力士等厂商第一个受到影响。日本政府阁打算发动第2波管制措施，计划伫8月中将南韩为友好白名单国家中来排除。南韩的一个记忆体厂商没有办法顺利出货的话，就可能造成在终端的一个应用市场，包括的在智慧型手机、PC 或者是消费性电子，在下半年其实是包括的像是 iPhone 它的一个新品的一个出货的高峰。那么所以这个间接其实还是会影响到台湾半导体的供应链。学者表示，因为南韩掌握全球7成动态随机存储记忆体市场，日本、韩国贸易战若是拍起来，负面影响恐惊会影响到全球。台湾半导体业恐惊受到拖累。记忆体产品它其实衰退得很厉害，那所以带动了整个半导体今年应该不是一个会成长的年。金元大港大厂台积电表示，日本、韩国贸易战影响无大，强调目前DRAM市场供应比需求济，今年第3季进前充裕有限。不过南韩嘛得考虑反制措施，包括加强日本产品进口管制，拒绝去日本旅游。但是日本、韩国贸易战变激烈，恐惊嘛一定会受到影响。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的职业棒球，按台湾去到美国参加运动家队的投手王维忠，今日摕到大联盟生涯头一遍的胜利。王维忠今日就是伫咧第5局的时阵，运动家队遇到失分的危机，教练派上场，到落尾，运动家队7-2，互王维忠得到大联盟生涯头一遍的胜利。So walk comes in. 5局上一场就是1垒2垒有人有失分的可能。路威投手王维忠用一粒外角变速球，和对手拍到中外野，挥球接杀，破解双城增加领先机会。运动家队友嘛无互王维忠等伤久，而且半局上1分的红布朗将比数率平，最后是一下攻占半垒。这个双杀打还是甲3垒跑者送上得分，运动家以3-2颠倒超前，王维忠变做胜投候选人。第6局王维忠继续投，上一个内野回球掠到出局，再又阁是外角变速球解决打者。Chapman's got it. Chapman fires the second for one under first in the dirt, and Olsen takes it out. 王维忠感谢队友完成精彩的双杀手臂，然后第7局有继续投入的空间。王维忠用滚地球连续摕到2个出局数量了后，佮用精彩的变速球展现三振的功力。3-2 pitch, and that is strike 3 called on the inside corner. What a job by Wong. 运动家的1分领先，一直到8局下才出现变化。塞米恩单场第2支红布朗是一支4分的红布朗，将领先增加到7-2，嘛确定王维忠摕到胜投资格。And then what Wong's been doing for us has been absolutely fantastic, whether it's coming in to get a lefty out or a couple lefties, going through some righties and lefties. I mean, every time we
we lean on him. He comes up big for us, and it was huge today. 龙总黄伟忠投2点1局退场，无强拍出安打，嘛无失分，佮投出一摆三振，落尾运动家以7比0赢球。黄伟忠大联盟生涯第3球季，总算摕到第1场胜利。记者综合报道。王伟忠个人表现真好，个人的光彩咱替伊斗欢喜。过来，这是国家代表队，这是国家的光彩。台湾的空气步枪的选手林永欣，伫拿破里世大运10公尺的项目摕到铜牌，团体赛嘛摕到银牌。今日透早，因遐当伫咧进行男子体操队的比赛，咱国嘛摕到一面银牌。真专心对准目标，台湾射击女将林英兴伫决赛前12发射完了后排伫第1，可惜第13发射无好，却印度甲捷克选手拼过，最后以225.2分摕到铜牌。林明兴是台湾真期待射击新人，去年伫国际赛大丰收，青少年世界杯佮世界杯冲完赛拢摕到第2名，去年迄站佮摕到金牌，是台湾第1个摕到世界杯金牌女将。团体赛部分，林明兴嘛甲蔡依婷、陈坤君连手伫女子10公尺空气步枪摕到银牌，和中华代表队伫拿破里世大运有好彩头。Because it is the turn of Li Chi-kai. 伫鞍马用招牌 Thomas 回旋，台湾鞍马王子李志凯伫世大运男子体操新队竞赛展现卫冕的气势。李志凯伫鞍马项目用高难度动作摕到15.15的5分。中华队落尾以总分172.85控加输予日本，摕到银牌。这嘛是台湾参加世大运以来第1面体操新队竞赛奖牌。教练林玉成赛后伫面册表示，感谢各界支持，才能一直创造台湾体操新纪录。所以2天，家己专人甲单项继续拍拼。记者综合报道。真侪坐办公室食头路的朋友，大家手底拢有一支细细机啊，迄款保温板。毋过有一个男性，逐工都用保温板入咖啡咧啉，维持即款的习惯20冬，结果确定诊断出盐中毒，无到1年就来过哦。不锈钢材质的，因为里面你刷不到，你用钢刷很努力的刷出了一些刮痕，除了一些重金属容易溶出之外，也容易藏污纳垢。我们建议就不要再使用了。那另外，如果说我们讲说一些陶瓷内胆、玻璃内胆的，这个可能可以使用的时间会比较长久一些。医生表示讲，这个男性因为身体感觉有各样来就医，结果检查出来证明是盐中毒，原因可能就是因为不当来使用保温板。医生嘛提醒讲，保温板上惊酸性、碱性，若是讲材质无好，可能内底盐镉可能扬出来，会造成欠血，造成肝甲腰子的伤害，甚至造成失智这种的情形。提醒民众一定要详细来检材料，尤其使用保温板嘛，就要洗好清气。来看花莲的青年主体陆续咧完工，啊，毋过800几户的店面甲徛家，现时还佫有364户单人来买，超过5成卖无出去。官府虽然已经开放第4梯避暑户来抽口啊，毋过外界对青年主体销售量的看法，也是感觉无介乐观。由前花莲县长鲍坤基任内所推动的花莲青年主体，总共有 ABCDEFG 7栋大楼，总户数809户，以卖断的方式卖出700户店面含主体，但是到目前为止，阁有364户单人买，超过5成无卖出。我们现在已经有缴定金的大约有340户左右，那剩下的300多户，就是有这个最后通知这一批次1090几位的这个承购资格的人哦，在7月12号以前来抢购。官府开放的第4梯厝避暑户总共有1093位，甚至讲嘛检讨设置10档和10档袂当移转的规定进行检验，但是这方法是不是会当帮助销售？花莲的房地产业者大部分拢无乐观。空间非常小，那坪数也非常小，它适合一个人住，不适合一个家庭住。那再加上它的地处有点稍微偏远哦，那我相信这个是这次这个青年住宅哈。青年主体目前1栋已经完工 ，B、C 2栋嘛伫年底完工，其他4栋按算伫2020年的年底就属完工，计当年3月交厝。主体600户，每1户250万；店面100户，每户320万。另外109户是互订地时阵优先申购户。官府嘛请房仲业者斗卖，希望会当甲这青年主体卖完。记者综合报道。
今年桃园万南文化节扩大举办，一出大戏叫做《斗阵》，串联国内华民俗技艺团，还有新加坡啦、马来西亚这联赛团，佮结合现代戏剧，望要互大家看到无相共的民俗艺阵的文化。这个礼拜六、礼拜日暗时7点半，伫桃园高铁站头前正式公演。大玲带小玲飞天遁地，铃声毋但有夜光效果，配合大银幕，互人感觉活灵灵。为马来西亚来的世界西洋团，佮有为家人来的西洋冠军队共台演出。毋但有台湾民俗艺人团队，佮串联现代戏剧，配合高科技的灯光，闪闪细细，精彩佮好看。2019年桃园万人文化节上一个尾场斗阵，动员超过300人，伫桃园高铁站头前的广场，准备伫这礼拜拜六甲礼拜日盛大开演。这个输人唔输阵。那今天我们邀请来自东南亚，包括马来西亚跟新加坡，跟台湾各地的义诊14组团队来这边交流。我想这可以让大家看到台湾生命力很丰富、很多样的一面。我们希望把他们大家邀请过来，在这样一个精致的舞台里面，精雕细琢，让斗阵的表演特色精致的被提炼出来以后，让当代的表演者能够尊重、喜爱，甚至对这个文化觉得感动，觉得身为台湾人是一种骄傲。好酒斟暗地，好戏看后尾。万人文化多元佮趣味，来得咱继续欣赏甲创新。记者洪明真、陈冠达桃园报道。讲到做戏，现主时普遍咧写信，拢是请布袋戏，也是歌戏。要像讲早前主题班安尼家己登台，这是真罕见。不过埔里国校幼儿园的中班，因为特别感谢庄头的妈祖庙，甲学校斗3工，教囡仔一寡乡土文化。规班特别排一出戏去妈祖境口答谢神因，实在真奇卡。妈祖娘娘，请来欣赏我们的表演。小朋友虔诚邀请妈祖欣赏因的演出。南投埔里国小就伫咧兴吉宫妈祖庙附近，幼稚园的小朋友这学期的课程以乡土文化为主题，伫咧学期结束之前，专工到庙埕搬戏写神。今天表演的节目，有太鼓的祈福活动，还有舞龙舞狮，都呈现给妈祖。然后希望就是把这个部分呢回馈给妈祖庙。因为妈祖很疼我们，所以我们才要表演给他看。小朋友的家长也来庙会看囡仔表演，肯定学校为着推动乡土文化所做的打拼。平常他们在教学的时候都有来妈祖庙这边活动，那今天也是来回馈妈祖的一个活动这样子。那老师的用心啊，埔里国小这个校长的用心，我们都看得到。小朋友也搁将家己设计本土文化明信片送给妈祖，留作纪念，也祈求妈祖继续保庇因平安熬大汉。谢谢妈祖娘娘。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阁好，国情啊，解说2句啊，互你做参考。解文说字，头拄啊，咱伫咧讲主题戏。以早无迄个职业的戏班，咱若要写神做戏，拢嘛共庄仔来，大家家己叫咧。你做小生，我做小段，好啊，你做老生，国情啊，你这做三花就好。大家拜拜咧去妈祖境口，做互神明看。尤其伫宜兰歌戏起源地，咱讲永过连舞台都无，讲这叫做落地扫。较早落地扫老歌仔伫咧做学者专家研究出来，讲歌戏有4大出，这国情啊毋免加讲。其中一出就是咱顶日讲无完的单衫5娘。煞毋知影讲伫咧上元节，单衫骑白马去到艺高花灯，安尼遮闹热的街面，看到讲竟然好个人的厝内一个小家人啊，一个姑娘生做娇姿绝色，用手皮包奶子拼落来，艺术当作定情之物。想无步探听甲讲，
因即个吼，咱专门咧请一个磨行的老伙啊，或者理工伯啊，前去问啊，讲理工伯啊，当要安那？我定咧磨行，嘛毋捌看着讲黄家的姑娘啊，敢有影水甲安尼？理工伯啊，你都毋知咧，伊迄是柳叶眉、长光片、大鱼喙、下流气，头毛亲像讲段诗。你遮够形容。咱古早人，咱古早的台湾话咧，学老查某囡仔生作水，拢嘛安尼讲。若安尼吵起来，观众朋友吵起来写情书，可能袂歹。你正经啥着伊呢？都是安尼。搭要安那？你讲爸啊，讲安尼足简单。你即只爸马莫徛，你换来担我即担囝担，阁有啦。你穿即领银衣好野人，穿即落遮水的衫，莫阁穿啊。换我即领粗布衫，去因兜家无伊要磨行。哎哟，你讲爸啊，磨行总磨，互你上高磨嘛半工。你煞袂晓讲，即个行甲无好金，无好水，无好点电，无张蹄拍家老甲讲互破，讲互破要安怎？讲互破吼，你着甲伊约束，你写甘愿字，啥做甘愿字？甘愿字就是咱即个古早人咧讲的啦。古早人讲的甘愿字，就是叫做同意书啦。未来台湾话所讲的同意书，你着提笔要写入约诗，条件互约莫相欺，拍破宝镜，无钱通陪你。我甘愿奴仆做3年，你踮遐甲做3年的奴才，近水楼台先得月。什么款美人的心肝你挽袂着？观众朋友，今日开讲来到遮，咱莫要未猜，国政招你用电脑、用手机去找，头拄咱所讲的。这条提笔要写入约诗的写配条，这歌迄条，找出来欣赏，找出来听看觅。阁有头拄咱讲为着黄家的水查某囝，才来磨行，互人叫单衫。那倒一团歌戏班咧做单衫五娘，定定拢会唱着这条健歌法。你原来去找出来听看觅咧。咱赶紧搁再来关心刷落来的新闻。咱来讲新北市邦桥有一位退休的老师李崇任李老师。去年伊募集真侪册，捐予6间国校。今年伊阁募7200本的册，因为李老师伊敢若想要点做好事，收到的学校头起生啥拢无。经过了解了后，才知影讲，原来有即个遮善良捐册予学校的退休老师。高埔国小学生将过来将别人捐的册搬入去教室内底，真欢喜拣出家己喜欢的册。原来捐册是一位李老师，伊希望偏乡的小学每一个班都会当有专门的图书馆。学生对李老师真感谢。手书给你们看。对，因为有李老师的协助，让我们河埔国小的学生都好幸福哦。可以教我们认识字的书。为什么喜欢这一科？因为它可以让我们学到更多的字。谢谢李老师送我们这么多书，然后我们会认真的把它看完，也会好好的珍惜。除了感谢李崇仁伫推广读册的协助，校长陈佩玉表示，这个册除了会当放伫教室，互囡仔随时来读。校方本来嘛唔知影讲这个捐册是虾米人，后来是透过联络了后，才知影讲是退休的李崇仁老师。对着伊的善行，感觉真感谢。真的非常的感谢李老师这么默默行善，非常的感恩，因为有了他们呢，我们的孩子呢才更有成长。互偏乡的囡仔伫有闲的时阵，会当伫教室内底培养读册的兴趣。李崇仁8年来甲太太做伙帮助偏乡的学校，成立班级内底的图书馆，嘛邀请民众做伙来参加。目前累计已捐出将近10万本的二手册，帮助学生加读课本以外的册来增加知识。记者综合报道。世界公视大典这个组织的董事余玉英女士，长期间关心世界各国公共电视的发展，各有节目制作的方向。今日特别来参观咱公视台语台。It seems to be that it's a wonderful opportunity to expand the reach of public television throughout the region. And so anytime that there can be some more culture included with the launch of any new channels that target a different audience or an expanded audience, I think it's a good thing for a robust public television system.
周弟表示讲，真欢喜看到母语的电视台会定伫台湾定根，伊也认同公共电视追求节目制播的价值。伊嘛望讲母语的电视台会当互民众增加对家己土地认同的感情。这是台湾的那个桌子，对不对？来讲休热期间有真侪夏令营，台南有一场世界台语囡仔文化营，连续煞3天，伫台南成功大学举办。为台湾各所在来有31个家庭，上百个人来参加，甚至原来有远途对美国转来的哦。主办单位是台湾罗马字协会，望讲当年举办台语文化营，会用得互台语的文化深深来定根伫这块土地。伫台语老师的带领，高侪囡仔人对老师的口号来做动作，上课的气氛是真热烈。这是台湾罗马字协会伫休热时阵举办的世界台湾囡仔文化营，有真侪家长带厝内囡仔来参加，而且上远的家庭还佫有拄美国转来的。韩国人伫美国做阵讲韩国话啊，不过台湾人伫美国做阵的时阵煞是讲中国话，这我感觉无介好，主要是互因有一寡机会会当看到其他讲台语的人。互囡仔知影，咱来遮就全台湾自北到南拢有无共的台语家庭，互囡仔来遮交朋友，家长嘛会使交流。因为遮的人拢会讲台语。所以你感觉足趣味，甲因讲话都会冲安尼。主办单位认为，保存母语文化是全世界拢伫做的，嘛是一种趋势。毋过嘛，因为台湾的文化真多元，所以母语嘛搁较侪种，包含客语、原住民族语言，遮个拢应该互保存落来传承。因为这款的理念，台语文化业的活动已经维持18年啊。伫世界真侪人拢讲，咱是台湾的南岛语是贡献予世界的文化财产，但是南岛语已经消失足侪啊，所以阮一直就是讲，希望台湾的母语拢会当保存落来，不管你是台语、客语、原住民语，拢一直希望爱保存落来。台湾罗马字协会成立已经20年，过去台语文化营的活动大部分拢是大人报名为主。最近这几年的对象开始变做国中、高中生，甚至是家庭甲囡仔。望讲透过这款的活动来推销台湾的母语文化。记者综合报道。来讲非洲北边利比亚这国连续线发生雷战唔捌长，有54个国民行海路坐一只船要去欧洲，船顶后有新的负责人，也有囡仔。不过意大利唔互因靠岸，另外有一只移民船伫突尼西亚迄带海面反风，发生船难，敢若剩3个救起来。搁有伫咧利比亚首都收留移民的中心，顶日去发生空袭，政府甲反恐军说拢指控讲是对方下毒手的。意大利救援船的医疗人员上秋林船，身体一个有新的妇人人检查身体，提供基本的医疗照顾。秋林船顶头54个医兵，11个妇人人有3个有心，另外有4个囡仔因为利比亚出发，想要逃去欧洲。意大利内政部长听到消息，拒绝因靠岸。Le noir è au même pied d'égalité qu'un animal domestique. Il problema è stato che ci trovavamo in zona libica e i libici stavano arrivando a prenderli, quindi immediatamente li abbiamo caricati sulla barca e siamo partiti. 为马里来移民库利巴里是突尼西亚近海船难幸运抢救起来，而且活落来3人当中，其中一个。因甲其他80多人为利比亚朱瓦拉出发，所发生船难，佮目睭紧紧看到港船的大部分移民死去。Puis Mali, Côte d'Ivoire, Sénégal et Gambie, des Égyptiens. Voilà, il y avait 2 petites filles là-dedans et une femme enceinte et avec une femme avec leur bébé. Toutes les femmes ne sont pas, non, elles ne sont pas les bébés, c'est seulement avec leur mari. Tous étaient perdus. Tous sont perdus dans l'eau. 利比亚内战，和无武器的老百姓是真痛苦。为海上离开，就是把性命交予上帝。留伫移民中心生活无偌好。初三伫首都迪利波利郊区塔朱拉移民收容中心受到空袭，造成死伤。为一开始无人承认犯案，到落尾政府军、反恐军互相指控对方这是杀人凶手。国际援助组织警告，利比亚混乱政治情形可能会互更较侪人离开家园。记者综合报道。
今仔日礼拜五咯，明仔载有真侪观众朋友量必安排要出外佚佗。天气变化啥款，咱赶紧甲你做伙来关心各地头详细的资料。北部地区上低31度，上悬35度。中部地区上低29度，上悬33度。南部上低29度，上悬31度。咱来看东部上低30度，上悬35度。新闻最后就你来法国来看全世界剪羊毛的比赛。感谢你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语台的播新闻，我是吴国清，咱后礼拜再会。